归园田居五首其一。东晋，陶渊明。少无世俗韵，性本爱丘山。误落尘网中，一去30年。羁鸟念旧林，池鱼思故渊。开荒南野际，手着归园田。方宅10余亩，草屋8、9间。榆柳荫后檐，桃李罗堂前。皑皑远人村，依依墟里烟。狗吠深巷中，鸡鸣桑树颠。户庭无尘杂，虚室有余闲。久在樊笼里，复得返自然。桂園田居5首其一。東晉陶淵明。小無的俗韻，性本愛丘山。誤落塵網中，一去30年。羈鳥戀舊林，池魚思故淵。開荒南野際，手掇桂園田。方宅10餘畝，草屋8、9間。榆柳蔭後檐，桃李羅堂前。愛愛遠人村，依依墟里煙。狗吠深巷中，雞鳴桑樹顛。戶庭無塵雜，虛室有餘間。久在樊籠裏，復得返自然。